嗨，大家好呀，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最近有个粉丝说他想看看反斜面阵地在这个游戏中的表现，然后正好呢，今天我也想换一种方式来给大家录制这个内容，我们就一边聊一边来编辑这个场景吧。毕竟每期都是直接剪好的内容，你们也看不到我在屏幕前的付出。当然，如果你不喜欢我碎碎念的话，在这里我把正片开始的时间打在屏幕上，还请各位自行空降。首先我们要来读取一下我之前设置好的一个地图，就是这个 beach。这就是我们经常用到的那个海滩的地图，然后它的地形比较平，我在这里呢正好可以用这个编辑器来给它刷一个小的丘陵的地形来做我们的反斜面阵地。而且一直以来都有粉丝会在评论区啊、私信啊问我这些编辑器怎么用。我要是这样录制的话，你们也可以顺带学习一下这个游戏编辑器的内容。然后在这儿呢，我们就在这边选择高度，然后摁住小键盘上的加号来扩大我们的这个刷子。就这样在地图上平缓的刷一刷，就可以看到一个小的丘陵被我们刷出来了。其实反斜面阵地最重要的呢，就是坡的这一边啊，像是这边它长什么样子就无所谓。然后我们在这边摁住 Shift， 就是键盘上的 Shift 键，再拿着左键这么来回刷一刷，就会把它的这个坡面给平缓一些。那接着刷一刷啊，如果这个坡面不够平缓的话，我们也不好用来布置阵地，对吧？OK， 这波看起来就差不多有点那个意思了。然后在这儿呢，我们切换到 F3 模式来选择一个我们本期对战所需要用到的火炮。既然反斜面阵地嘛，那就是炮战。反斜面阵地部署的意义呢，就是为了减少对方火炮能对我们造成的这个伤亡。然后在这儿我们就来选择一个能够发射曲射火力的火炮啊。芬兰的这个炮我看我也不认识，我们就来看一下盟军的这款炮啊。至于我为什么要说盟军呢，你们懂得都懂。在这儿我们来选一个这个122毫米的 M1901 吧。我们要是这样对战的话，122的威力会不会有一些太大了呢？我看看有没有76毫米的曲射火炮啊。如果这个威力太大，上来把我们这个另一方的人给消灭了，这个对决就有些没看头了。然后在这里我们放几个士兵，就是这次对战啊，因为我们只是考虑到这个地形对双方的影响，所以这一次对战我要给双方都使用同一种火炮和同一种士兵。在这里我们放一个芬兰的这个炮兵，先按住小键盘上的0放出2名炮兵，然后再按住小键盘上的1切换到1阵营，放出2名1阵营的炮兵。然后在这儿我们复制，就是 Ctrl 加 C 加或者是 Ctrl 加 V， 就跟你们平时在什么 Word 文档里面那个操作是一样的。然后这里我们来试一下，看看它是不是一个曲射的。这玩意儿怎么是直的呀？这玩意儿的弹道，它炮管子这么短，怎么是直的？让它打远一点的目标，看看是不是曲射啊。我们在 F3 模式下可以在这儿调整这个 Game Speed， 就调整一下游戏运行的速度。看来这个火炮果然是直的。所以有时候你们看到现成的那些对决呢，我都是在录制前要做很多的准备，就是测试这些内容。就有时候测试一整个下午都得不出一个满意的效果。这边这个德军的 7.5 厘米的小短管该不会也是直的吧？我们放出来看看啊，一个一个试。反正是我是想用一个口径稍微小一点的曲射火炮来进行我们本期的测试。如果是122的话，一炮可能就把对方半个阵地给扬了，就有些无聊了。来试一下这个 7.5 厘米的小炮，也是步兵炮，它跟盟军的这款
76炮是差不多的，其实应该也是直的。好像是曲射弹道，稍微有一点点曲。哎，算了，我们还是来用这个122吧。啊，这个是曲的，这个非常曲，那我们就用这个吧。就用这个吧，给这些我们淘汰掉的单位删除。删除就是你用鼠标框选它之后按键盘上的 delete， 它的很多操作都是跟我们用一些办公软件的键位是一样的。你让这个1号阵营的炮兵来操作一个，他们就是一个敌对的状态。然后既然防守方是在这个反斜面阵地上，我就给他们布置4门火炮吧。然后进攻方呢，因为他们没有地形优势，我就给他们整个双倍的8门火炮啊，8门火炮放到这儿，给他们放在这个反斜面阵地上。这样被直接命中的概率不是很大吧，往后挪一点。但我就怕往后挪太多，这个 AI 没有视野的话，他们就不会开火了。然后我们在 F3 里另存为，就是将它保存为一个任务，不然的话等一下开始之后它可能会存档不上就消失了，我们编辑的这些内容。好，这边再弄一个天气，然后点击开始运行，看一下这个能不能正常的进行模拟啊。没有反应，他们隔着这个地形都察觉不到对方的存在，所以双方都没有开火。那我们结束运行，然后这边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 看到了吧各位，这就是我每期编辑视频都会遇到的各种问题啊。刚才我只是保存了 F3 模式下的这个任务剧本，但是我在 F2 这个地形编辑器里没有保存我们刚才刷出的那个反斜面阵地，所以现在重新加载了一下，我们的地形就没有了。然后像这种情况呢，其实我录10期视频大概会遇到个3、4次，就非常棘手，有时候你编辑了1、2个小时的内容都忘记保存了，虽然展现出来的视频只有2、3分钟。然后在这儿怎么办呢？我们自己犯的错也就只有自己来承担了，然后重新来编辑一下吧。OK， 我这一次弄的这个要更加平缓一些啊，这个反斜面阵地。然后我们按 ESC 保存一下，在 F2 模式一些，然后再加载一下 F3 模式中的这个3号任务。这一次其实我这个小失误损失不算很大啊，就是浪费了1、2分钟的时间。但有时候编辑一些很详细的场景忘记保存，那就血亏了。这边对手的炮兵将他们的火炮方向挪一下，然后再给他们整的分散一些，毕竟现实中没有谁会把炮兵阵地布置成这个鬼样子。分散一些。接下来我们就要解决他们不会朝着对方开火这个问题了，给他们往后挪一点，然后在 Human 这里我们选择一个分军的小兵，我不知道军官有没有用啊，让他拿望远镜看着敌人，这样我们的炮兵是不是就会共享他这个视野了？给这个军官的枪给他扔了，只给他一个望远镜，然后在右下角把他的移动模式给关掉，把这个枪也删掉，以免影响性能。然后在这个对地攻击里让他拿望远镜看着敌方。然后在这边我们再 Ctrl+C、Ctrl+V 给0号阵营复制一个士兵，复制一个军官，双方都要有这个观察手。
然后在右边这个栏里给它选成 Player 1，就是1号阵营这边也需要一个观察员，然后让他拿望远镜看着对面啊。而且我们刚才 F3 模式下保存的天气怎么没存上？然后再保存一下，我们这边点开始运行，还是没反应。看一下1号阵营的火炮是不是它是有设定。OK， 我先命令他对敌人开火，结果他们那边先反击了啊。然后就只有这2个火炮参与战斗吗？你们旁边的人都搁这看戏呢，搁这就一动不动啊。所以我可能还要写一个 trigger， 也就是触发器来，好像开打了。我们这边你看这个反斜面阵地就很有用嘛，连续几发炮弹都打在这个山坡上，然后要么就是越过它打到后面。当然这个军官站的位置有点太猖狂了，他被正好一发命中，其他的炮弹就完全没法对这个0号阵营的这个炮兵造成杀伤啊。这边我们再选择一下0吧，让他们手动操作一下，让他们开火。事实上是可以开火的，只是因为 AI 的视野被他们面前的地形给挡住了，所以它不会开火。来手动操作一下1号阵营，对着他们开火，非常有效啊！到现在为止，这个明明敌方的火力是双倍，他到现在为止没有一发是成功的击中这个0号阵营的炮兵阵地的。不过这个0号阵营呢，我们不手动命令他也不会开火，这就有些难受啊。如果这些 AI 更聪明一点就好了。然后我之前在 B 站刷到一些大佬做的英雄联的那个对战，真的非常羡慕英雄联里的那个 AI， 特别的聪明。但是我也有考虑过就以后用英雄联来编辑内容，但是我试了一下英雄联那个编辑器太专业了，我们这些普通玩家是完全看不懂，即使懂英语也不知道该如何操作，所以我就放弃了。不知道明年2月份出的那个英雄联3会不会出一个比较人性化的编辑器啊？到时候我可能就会用那个来给大家更新一些有趣的内容。然后本期这个测试呢，我觉得要是让 AI 自己来的话，测试效果也挺拉的。然后这里我们手动操控的这个测试，你们也看到了，到现在为止这个0号阵营是一点，就除了这个观察员受了伤，别的就没什么事儿。然后1号阵营这边有个小兵耍赖啊，他这个炮兵他自己的炮被打坏了，他现在端着一杆步枪冲上来，你这样不讲武德，那我就命令2个炮兵下来跟你中路对狙。你们看这 AI 就非常的傻，反应总是慢拍的样子。所以确实啊，我用这个游戏做出来的模拟效果真的是不怎么好。然后最近半年播放量下跌呢，也是情有可原。本期视频呢到这儿就结束了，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的碎碎念，我们下个视频再见。